的啦。我刚刚其实哦，因为有时候写完程式之后还是有盲点，想说 run 啊就没事了。哎 ，run 完之后呢，漏了一个东西哦，所以其实最后你只要怎么把它这个地方把里面资料清空不就好了 ？OK， 那、啊、另外的话呢，换行怎么加？就是这个 C 啊，因为这个 C 是怎么来的？就是每一行每一行串在一起嘛，啊，串在一起，前面有讲过加等于有没有？加等于就是串，反正一直串下去。哦 ，Python 里面蛮特别的哦，字串，如果你要串接的话，那也是加等于哦。啊，这个部分跟 VBA 不一样哦 ，VBA 串接的话，它不能用加，用 and 才可以。哦 ，VBA 的那个串接一定要用 and， 字串跟那个哈、哦、数字的串接是不同，但是 Python 是一样的，就是数字跟字串哦，所以特别说关键在这里哦，加等于，意思说我读一行进来，那我就把它串在后面。串在后面，一直串。那因为呢，你原来的档案本身有没有？你把本来的档案打开，它本身后面都有个换行，Enter 有没有？直到最后一个，哎，这个有没有？这个好像没有。哦，最后呢，这个其实哈、哦，我们读到像那个 VBA 里面哈、哦，它是一个什么 end of file 啦，它会有一个读档。以前我们用啊、Basic 里面就是。它有个档案的结尾，但是这个结尾不是 enter， 所以好像刚刚同学读进来之后，要把下一个档合并进来，发现哎奇怪，它跑到它没有换行，它会跑到它的那个右边 ，OK。所以如果说我今天呢希望怎么样读档的时候读到旁边去的话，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啦，你就怎么样呢？直接干脆在后面哈、哦，要串接的时候呢，你就怎么样？哎，把它用什么加一个。换行在这里，啊，换行前面有讲过嘛，哦，所以把它写进去之前呢，多增加一个换行，你这样应该是比较简单的方法了，哈、哦。那、啊、当然写程式没有标准答案，反正呢，哈、哦，目前我想到的是这样子，而且我的写法尽量是越简单越好了，哈、哦。当然还有其他的方法了，像有没有同学提到用那个哈、哦，用熊猫用 panda， 哈、哦，那但是其实有时候杀鸡不用牛刀啦。它已经够简单了，你碰到还要先 import， 你还要安装、哦、然后你还要再去做，当然写法很多啦，我是觉得有时候杀鸡不用牛刀啦，啊，当然你要杀牛，当然就要牛刀啦、哦、所以如果资料复杂的话，那你可以用碰到，但是如果说你资料简单的话，我觉得我自己的习惯、哦、当然就是用这种 file 打开，然后把它合并、哦、然后或许如果功力好一点的同学啊，或者可以用 Panda 试试看，就用 Panda 也还是可以，会不会更简单一点点？好，两三行写完，如果可以当然更好了、啊。哦，不过有些工具啊，它毕竟是就是处理复杂的事情，你拿来处理简单的事情反而变复杂了。OK 啊，这样你可以试试看啦、啊、哈、哦，两方面都可以踹看。啊，像有的人是怎么样，习惯上甚至有人是直接写到 database 再把它读出来，也可不可以？可以，只是说我觉得。好像不是多此一举嘛，哈，所以方法很多。我们是怎么样把整个哦串接之后呢？啊，特别对这边一定是一个 A， 啊，输出完之后呢，就是把它写出去之后多加一个换行，并且最后记得要把它清空。哦，啊，其实为什么会知道哦？为什么没有清空？主要是我是用那个 debug mode 啦，我后来有用那个什么，就是除错模式，逐行去跑。然后发现，哎，怎么会一直累加？所以以后哈、哦，哎，之前我有跟各位讲过那个除错模式吗？没有哦。啊，其实如果说你要 debug 的话，哈，像 Eclipse 有个蛮好用的功能，就是你第一个类似像 VBA 里面的那个除错模式，第一个你可以设中断点，比如说我想要知道说这里到底哪里出错，我可以在前面增加什么中断点，有没有？所谓的中断点就是你可以程式跑到这里为止，它会停下来，然后呢，让你去查看里面的变数到底做什么样的改变啊。比如说我今天希望呢，至少我要知道什么，哎 ，C 里面的资料到底有没有一直累加或怎么样？那我可以哦，先设定中断点，好、啊，再来的话呢，你可以怎么样？利用那个上面有个臭虫哦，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特别注意到那个 Eclipse 里面开发环境，它这边有个臭虫。这个叫 debug mode， 啊，特别重要，不是执行哦，之前都是按上面这个执行，它是这个除错模式。那除错模式通常哈、哦，
要先做中断。所谓的中断就是说你程式停在哪里，你要先给它中断，不然它还是不知道停哪里。OK 哈，然后再来的话呢哈，它会有一些特别注意哦，它切换模式它会从这个是目前的开发模式，会跳到这个所谓的什么呢？除错模式啊。所以如果说我今天呢，假如我要除错的话啊，通常会设中断点，然后呢这边怎么样？按一个 debug， 设中断点完之后，他会问你说，哎，请问一下，你要不要切换到除错模式啊？啊，当然要啊，不然怎么除错哦？按 yes， 好 ，OK， 好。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不过蛮多人切不回来了哦。这边错重模式有没有？他就会从这个模式切到这边来。OK， 啊，到时候你要切回来，你要记得其实从这边切过来就好了。要不然很多人啊，奇怪，画面乱掉了哦，不知道该怎么办。其实只是切换画面而已哦。那接下来怎么除错？你会发现呢，它这个时候呢，哈，程式会帮你停在哪一行？停在你中断的这一行，啊，所以如果说你今天呢要执行下一步的话，有没有这有个 return 有没有？你就按一下它，它就会按，啊，你假设啦，哈，我们如果要观察 P 里面这个变数哈，它里面到底放哪？因为现在还没执行，所以目前上面这个区块指的是目前在这一支程式里面被用到的所有变数。都在这边会出现，那因为目前这一行还没被执行，中断在这里，所以把它执行 return， 这个时候 P 就出现了。那如果说你想要观察那个 P 里面到底放什么东西的话，你就点这个 P， 这个时候它会告诉你里面是一个 string， 它里面放的资料在这里。OK， 好，哦，当然每一个每一个都可以啦。如果你要真你要去检查的变数很多个。那你就是让它执行，跑一下看一下，跑一下看一下哈。那当然这边的话呢，比如说，它读进来一个 file 哈，那读进来之后，那你想知道那个 F 里面放什么的话啊，其实你也可以往下抓，它这里面就放这个，它是一个什么呢？它是一个这个东西一个 object 哈，那里面的话就放这些东西啦。OK 哈，然后另外的话 ，line 如果说你不知道 line 里面放什么的话，那你也可以这边设一个中断点。这个 line 里面呢，你可以往下找一下，它就会有一个 line 里面的话，哈，哎，就放这个东西，有没有读进来一行？那你也可以怎么样？啊，串接串接。假如说你这个 C， 你想知道 C 里面的变化，你也可以让它下一行啊去找一下这个 C 里面它到底放了什么东西。C， 哎，在这里有没有？它就串一个嘛。啊，如果你再让它串一个，有没有 ？C 就会一直往下串。这个里面有没有它这个地方？但是其实它的除错环境哦，我是觉得不是很优的地方是，你要再自己调一下拉一下，因为上面的变数很多个，你必须要慢慢去调整它。OK， 啊，大概原则是这样，中断执行，中断执行去观察里面的变数，但是有时候哈，哦，这个画面就是要自己再会调一下，哦，啊，里面这么多变数。OK， 各式放什么东西，像 root 啦，像刚刚这个什么 dir 啦，如果你想知道的话，可以再观察一下。啊，最后如果你已经看了，哎，差不多了，你觉得里面哦有一些可能细部你已经稍了解的话，啊，你就可以什么把它结束掉 ，terminal。OK， 然后呢，再切回到原来的这个哈，哦，开发模式哦。OK， 点击它，这时候的话就回来了。OK 哈，所以可以透过什么呢？哎，这个错重啊，当然目前因为程式还算简单，如果有一些地方啦，刚好有一些 debug 哈，像我蛮常用到这个功能，就是实在是找不出 bug， 干脆哈慢慢逐行去看变数里面内容，有时候哎答案就出来了，不然你说一直 run， 你根本永远也看不到问题所在，有时候反而放慢速度来看，问题马上就知道了。OK， 像刚刚我这个也是一样啊，哎。我自己看，哎，对啊 ，C 里面怎么一直增加，越来越庞大？哦，原来是这里，忘了清空那个里面的资料。OK， 好，那请各位哈，哦，稍微试一下，我刚刚我会把那个最后那个哈，哦，画面再 update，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那这个题目做完之后的话，哈，哦，那等一下我们会继续再来看有关那个就是 SQLite 资料库的部分。哦，啊，我们要怎么样建立那个资料库，并且呢，哈，哦。把那个之前我们练习过的相关档案哦，哎，档案你也可以怎么样把它读到资料库里面哦。那资料库里面呢，当然呢不外乎就是新增、查询、修改、删除。
那要怎么利用那个 SQL 的指令啊 ，SQL 的语言啊，可以帮我们完成我们跟资料库沟通的这个目的哈、啊。